下面呢有一个发言者，也是一个激情派，我觉得他比较像一个侠客，他就是李鸿宽先生。谢谢大家，很高兴，这个大家给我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一下和郭文贵先生的一些故事啊，以及我的一些思想啊。咱们因为是私下谈话嘛，所以尺度比较大啊。如果你们的心脏不行的话呢，我希望你是不是先出去，我怕伤着你，行吗？谢谢。我是李鸿宽，我是比较早的关注郭文贵爆料的，就是郭文贵一爆料第一天，也就是说2017年1月26号一爆料，我就跟魏京生在观察这个事情啊，这个当时觉得这是一个巨大的机会啊，因为这个人表现出来这么大的力量，而且第一次爆料所呈现的这个勇气，确实把我给震住了。包括老魏啊，也很佩服，觉得很好，我们支持他，但是呢，很快，我就受到了国内老领导啊打引号的，警告，说李鸿宽啊，你千万不要沾郭文贵，这是第一，不要沾这个人啊，你沾上一定会身败名裂。我当时理解不了这一点。那么第二点呢，说你千万不要跟他有一分钱的金钱交易，你如果有一分钱的交易，你将来要付出一万倍的代价，这一点我记住了，因为我这条件比大家好一些，我不缺这个钱，我不需要任何人给我提供一分钱的赞助，当时是这样的，我可以自给自足吧。那么第三点是什么？我现在有点忘了啊，咱们就略过啊。那么长话短说，在五月份之前，我对郭文贵的这个事件啊，是持一种谨慎态度，看不透。我相信绝大多数人在五月份之前，他的老婆孩子放出来之前，是搞不清他到底是干什么。这个老兄是不是派系斗争的一个马前卒啊？是不是一个某个人的一个白手套啊？因为他自己给观众制造一种假象，似乎是说他是习近平特别派出来的，觉得好像他讲的东西都是有非常深刻的国安部的背景啊，包括他二级爆料的时候啊，指控这个单位是一个特务网站，大家都知道吧？包括我也模糊了，我跟这个网站的关系是差不多有20多年的关系了吧？这个，我都忽悠。包括吴征先生，他说吴征先生是特务，我跟吴征20多年前就认识，吴征还没有发达的时候，没有娶杨澜的时候我就认识他，所以我对吴征是非常了解这人的性格。所以二级爆料的时候呢，我当时就觉得，我操，吴征混得这么好啊！那么就说。一直到五月份他老婆孩子放出来的时候那个时候呢大概是胡平先生跟他就发生了纠纷了，咱们现在就知道了啊。胡平先生说了一句话，现在看来那个话呢话本身并不错，但是激怒了郭文贵，郭文贵就是已经成了神了你任何对他表示怀疑的那种话语啊，像胡平这人说都不可以马上臭骂胡平这个时候陈军介入了，当时陈军跟郭文贵是在将近，陈军自己说有100多个小时的近距离接触嘛，因为明镜火拍的时候是陈军台前幕后的搬灯啊，搬设备啊什么，所以陈也喝过酒当时咱们都不知道那么陈军跟胡平和郭文贵做了斡旋工作为什么提这个呢？因为就说明郭文贵啊后来决定骂这个陈军的时候就说只是我跟他喝过酒喝好几次这个人从来没有跟我一分钱的生意关系这个人没有帮我办过事儿。那么他实际上陈军当时真的是出于爱护郭文贵，跟他斡旋了胡平包括还联系了这个和平先生，说要给胡平先生50000美元的这个算这个资助费资助他做研究就等于收买了胡平没要这个钱，就是给他拒绝了。这都是陈军的贡献。陈军的这个他的初衷很善良就是希望你郭文贵，你既然跟共产党可以制造这么大的纠纷给共产党造成这么大的困扰，那我们支持你你跟民运人士如果有了矛盾，我跟你协调不要搞得这么紧张嘛，大家都是反共的，是出于这么一种极其朴实的善良的初心帮了他。你看现在的下场是怎么样？陈军现在是陈军面临着郭文贵的这个剿灭，只不过时机已经过了
啊，现在郭文贵想剿灭任何一个真正的民运人士，已经不是去年八月份之前的那个气势了，他已经进入这个基本上就是一个断脊之犬嘛，就是一个这个毒蛇的话已经被打断了七寸，现在还是在吐舌头，还吓唬人，这已经是最后的挣扎。所以他想灭陈军基本不可能，而郭文贵的马仔像什么宝胜啊，这个贾牧师跟这个陈军对垒，大家都看到了，那根本就不是一个量级的嘛。就是陈军这样的几十年不搞民运的人，那一张嘴就把宝胜一下就拍死，就说这么个水平。然后现在今天此刻大概是差不多同时吧，陈军跟郭文贵还要协调做一个点将，要曹章青要上，宝胜上，宝胜也不敢上。现在郭文贵自己看，大概是他掂了掂了，他连陈军他都拍不死，那就是郭文贵又撒谎调皮，又找个理由，大概是撤了。详细情节我不知道，我大概是刚才瞄了一眼这个推特，大概是这么个情况。基本上就是一个陈军，我把陈军比喻成水泊梁山里面的那个朱贵，他的革命资历非常老啊，他认识人很多，开了很多酒店啊，民运人士他大概都能认识啊，这个是很厉害的人物。那不是说他的理论水平多么高啊，陈军是老朋友，所以我可以说这个话。不是说他的理论特别高，但是就是陈军拍死这些郭家军，拍死郭文贵根本就不在话下。郭文贵就是一个神话，这个神话呢，造神的过程中很多人出于一种幻觉，包括我本人就觉得郭文贵爆料对共产党造成了很大的冲击郭文贵爆料是不能否定的，郭文贵爆料是政治正确我们绝大多数中这个民运人士都说郭文贵，包括在座的这个李卫东先生说郭文贵爆料是对的，但是你爆真料包括就是前两天，大概是昨天还是大年初一那天，老魏就被这个赵岩给拉下去了，老赵岩拉了个坑，说我魏先生给大家做个直播吧给做个拜个年吧，估计老魏这个大嘴巴像拜个年没什么嘛，说点这个家常话这个第二个问题就拉进去了。老魏是一张开口他收不住，他忘了直播了，就说了一些话，说了一些话，我是历史会证明这个话会伤到老魏自己但是这个事情覆水难收这个已经说出来的事儿，这个只能说让吃瓜群众去不断的解读，让那些郭腰粉，因为郭腰粉仍然不满意，为什么呢？因为老魏没有明确的跟李永宽切割，老魏后来说谴责那骂娘那个事儿是一个双刃剑，李永宽骂娘当然不对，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会为骂人做辩护，骂人永远是不对的，一个文明人嘛，对吧？这都是小学生教的，不能骂人所有的妈妈都会跟孩子说不能骂人，那么骂人不断发生，包括我们的川普总统经常会说 fuck you， 那怎么样那就是它是一种表达，它是言论自由的一部分，它一定是有一个上下文它的意义在这个上下文里面那么为什么李永宽会骂人呢那么李永宽疯了吗？他们就说是郭小粉说李永宽疯了李红薯疯了，就是他是靠起外号，什么伪类对吧？什么痔疮什么癞蛤蟆现在又弄了一个掏肛这不是骂人吗？所以说你要严格照老魏那个字面解释的话，那是一把双刃剑不仅砍李永宽，更多的是砍郭文贵。为什么？因为李永宽绝大多数时间是不骂人的骂人是李永宽的弱项就像这个诸葛亮用兵，他用这个空城计，他用这种骑兵险兵，他一辈子只能用一次他要天天用的话，他管用吗？要我李永宽一张嘴就骂人，骂了这个嘛，那我还干什么那我不可能站在一个公众讲台上去靠骂人去维持自己的生命力郭文贵恰恰是不懂这一点，郭文贵张嘴就骂人从一开始先发明了一个伪类，这个伪类还不是他发明的他请了咱们的北大的一个这个袁宏斌教授给他发明了一个伪类这个词儿，就是说你只要不同意我的观点，你就是伪类。这种词儿就是这叫不叫没有定义的词儿，就是骂人这就是他一开始就是骂人，后来就是公开羞辱人这种东西是和文明的努力背道而驰的我们搞民运是希望推动一种政治制度的文明化是希望提高人的这个思辨的能力这种谈判的能力然后找出一个和平的解决方案，那大家都能够同意，那么咱们这事就解决了。那么现在郭文贵呢是
把我们拉到一个更低的层次上去了，哎，张嘴就骂人啊，对不对啊？这是第一。第二呢，由于咱们中国人过去在共产党统治这六七十年以来呢，从来没有一个严谨讨论问题啊这么一个自由的环境，绝大多数中国人的整体素质和美国这样的和其他民族的这个观众相比的话呢，是低好几个数量级的。这就是我反复讲的，郭文贵一声吼，吼出了咱们中国人当中啊人性当中最丑恶的那一部分，就是非理智的愚昧的势力，反动的势力啊。这个势力和红卫兵1966年那个打砸抢杀人放火是一脉相承。红卫兵那个是从哪来的呢？我跟老魏也反复讨论过，老魏是当年红卫兵这个那个是就算一个代表人物吧，啊，他非常清楚，他也自己有反思，他说实际上这个红卫兵啊，这个打砸抢啊，这种邪恶势力啊，反动邪恶愚昧势力啊，不讲理的这种势力，他是从义和团来的。啊，咱们这个义和团呢，是清末灭亡之前的一个，就像一个癌症一样，把这个清政府啊给害死了。咱们现在郭文贵对于中国政治啊，他的冲击也好，他的毒害也好，和义和团对清末的冲击，和红卫兵对毛那个体制的冲击，我认为是性质上是一样的。啊，这个我在不同的场合都讲过，要想认识郭文贵现象的实质，现在似乎在第一学术界也没有什么学术界对这个事是回避的，因为国内学术界根本就不敢谈，海外的学术界呢被他震慑了啊，绝大多数人还处于一种默默的观察之中，观察的人非常多，很多人在观察，但是轻易不敢发言，敢发言的人呢，很多人由于自己的这个各种原因吧，啊，有的讲到点上，有的不敢讲特别实质的问题，所以说我们认识郭文贵的这个现象的本质，还有一个过程啊，我相信也不会太远了，啊，我认为郭文贵代表的是一种邪恶的、倒退的、愚昧的、反动的、非理智的力量，他和我们所宣传的几十年的这个普世价值、宪政民主完全背道而驰，他和美国的主流价值观完全背道而驰，啊，他要是获得了美国的政治避难。那么这是对美国政治避难制度的一个巨大的羞辱啊！那么就算我们的活动能力不能够立即把郭文贵这个不能够把郭文贵的这个政治避难给他打掉，我相信以美国的这个政治制度，以美国政府的这个反思能力，会在他获得政治避难之后不久的将来会有一个校正机制，啊，因为不仅仅是我们这些六四受害人、亲身受害人，不能够容忍他造假自己的六四经历，啊，实际上后面还有更严重的刑事犯罪，包括强奸案啊，包括中国政府起诉他的那些案件，有的已经判决了。这些东西虽然说中国政府现在处于一种塔西托陷阱啊，塔西托陷阱，我大家给解释一下，塔西托陷阱是南京大学一个教授造出来的一个词儿，就是说。政府的信誉太差了，政府随便说什么人民都是反着理解，就是政府完全没有信誉了。这个实际上呢这个词呢完全是中国现在的学者把一个尖锐的问题把它钝化啊，就好像是外国人观察到的，这个中国领导人可能听得进去，事实上领导人确实听进去了啊，这个大概是2013年习近平自己都用过这个词，大家可以搜一搜，搜习近平塔西托陷阱，有一篇报道，习近平自己用过塔西托陷阱这个词儿。塔西托陷阱实际上讲的那道理和咱们农民说的话，说跳到黄河洗不清是一模一样的，就是跳到黄河洗不清吧。郭文贵说你中国政府的高官有私生子，你们到了这个盗国贼，你偷了海航的钱，你说不清楚，你根本说不清楚，这就是一个塔西托陷阱的困境。要解决这个问题，要我们都知道，我到现在领会顿悟了，我觉得郭文贵是污蔑啊，是造谣，是诽谤，是谣言先行啊。郭文贵特别擅长利用谣言，他为什么强调直播呀？啊，在座的夏月良教授有体会，昨天晚上不是又把夏月良宣布成一个强奸犯吗？啊，造了一个非常可笑的没有面孔的模糊面孔的一个女人出来指控夏月良，这个人这个女人叫什么，在哪儿工作，什么时间发生的啊，前因后果旁证什么都没有，郭文贵先通过他的自媒体把这个东西
完全虚假的，我认为啊，完全虚假的东西，先把这个药先放出去，让全世界都知道夏一良是个强奸犯，啊，就是这么干。说李荣宽也是性侵，啊，玩了这么多女人，给女人阴道塞填充物，没有任何证据，他怎么可能有这样的证据？他是什么？啊，没有这样的证据，在美国这样的社会这么说的话，就是严重诽谤罪。啊，这个没有任何，到了法庭之后没有任何可以争辩的。啊，我呢现在正在啊整理这些资料，啊，在准备起诉郭文贵。啊，不管他，我不管他起诉别人，啊，起诉他诉多少人，我李荣宽起诉他是100%的。啊，谢谢大家。洪宽的演讲非常有激情啊，这个但是激情过去以后，我们要回归到理性，我们还要认真的去看待中国的政治、中国的经济和文化现象。